大家好，我是美食多 YouTube 黄金3小时。如果是我的铁粉，请给我一个 like。第一次看我的视频，请您静悄悄的给我一个 like。身边的朋友经常出现抽筋的现象，这其实和肝有密切关系。肝主筋，肝血少了，自然养不了筋。我们要少吃些酸味食物，多吃甘味食物，以免肝气太旺，伤害脾胃。养生食材里，红枣辛味味甘，有补中益气、养血安神的作用。肝血不足会怎么样？肝主藏血，和调节血液、净化血液的功能。通常我们称肝为血库，人卧者血归于肝，人行者血运全身。人体的血液是运行不息的，但肝内必须储存一定量的血液，以免人体在特殊情况下各种出血症，肝血不足不能上溶头面，可见面质无华，晕眩耳鸣，视力减退。血不养生，肝不藏魂，故夜寐多梦。妇女肝血不足，冲任亏虚，见月经异常，治宜补养肝血。补肝血，大枣是一宝。俗话说，一日吃3枣，一辈子不显老。红枣最突出的特点是维生素含量高，中医认为枣能补中益气，养血生津。红枣水护肝早已不是新鲜事，有实验表明，每天等肝功能差的人喝红枣水，持续1周可以达到养肝、护肝、促进肝脏解毒、排毒。中医学也认为，红枣水有补气、养血、疏肝解郁的作用。将果肉丰富的红枣掰开，用温水泡发，这样维生素更有利于肝脏吸收。其实大枣的作用远不止这些。大枣起源于中国，在中国已经有4000多年的种植历史。《神农本草经》里说，大枣主心腹血气，安中养胃，助舌经脾胃，气通九窍，和百药久服，轻身延年，对脾胃虚弱、倦怠无力、食少便痰、失眠多梦、头晕眼花、心悸都是调养的佳品。红枣加一物，调养更好，一起来看看吧。我们先把红枣清洗干净，把枣核剪掉，先放在一旁备用。再准备30个花生、30个赤小豆，把它们清洗干净。花生中含有蛋白质、脂肪、维生素、矿物质元素等，可以促进肝脏细胞的修复与再生。赤小豆对金黄色葡萄球菌、吉利杆菌、伤寒杆菌有明显的抑制作用，所以它可使肝脏细胞免受有害因子侵袭，保护肝脏正常解毒的功效。清洗干净之后，我们加水将它浸泡2个小时。再准备一把枸杞，将枸杞清洗干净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个留言和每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动动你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。请在底下留言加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清洗干净之后，控水捞出，放入碗中备用。现在把花生、赤小豆、红枣倒入锅中，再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先开大火煮开。大火煮开之后，转小火煮40到60分钟。时间到之后，我们再加入枸杞，再加入1勺红糖，搅拌均匀，再煮2分钟。2分钟之后，这道滋补汤就做好了。这道滋补汤有益气、补血、滋补肝肾、利水消肿的作用。平时我们可以适当煮来喝。红枣虽然有很多功效，但是要注意的是，红枣有食用禁忌。1. 红枣与大葱导致消化不良。红枣能够补脾和胃，益气生津，滋阴润肺，
阳闪省等作用。大枣能够刺激消化液的分泌，增加食欲，但是如果两者结合起来食用的话，则导致消化不良。再者说，中医认为充斥心热助火的食物，大枣也是属于心肝热之物，二者同时的话会使火气更大。2. 红枣与海蟹容易患寒热病，海蟹与红枣是相克的，同时则容易患寒热病。如果吃了红枣和海蟹之后，至少间隔2个小时才可以吃另外一种。3. 红枣与动物肝脏会破坏维生素，红枣应避免和动物肝脏同时食用。动物的肝脏富铜、铁等元素，这些金属离子非常容易使其他的食物中所含的维生素 C 氧化而失去功效，所以红枣不应该和动物肝脏同时食用。4. 红枣和牛奶影响蛋白质的吸收，吃红枣过后不要马上吃高蛋白质的食物，比如奶制品，因为维 C 会促使这2种食物中的蛋白质凝结成块，不容易吸收。可以吃红枣1到2个小时之后再吃高蛋白的食品。5. 红枣和玄参功能相克，玄参具有非常好的清热去火、排毒解毒的功效，能够有效的预防和缓解发烧、喉咙肿痛的情况。因为它属于寒性食物，所以可以预防和治疗温热病。大枣性味味甘，具有补脾和胃、益气生津等作用，不能够和红枣一起吃，因为二者的功效和作用是完全相反的。6. 红枣和虾皮一起吃会中毒，虾皮和红枣同时会中毒，所以使用红枣时一定不能同时进食虾皮。7. 红枣和黄瓜、胡萝卜破坏维生素，红枣最好不要和黄瓜或者萝卜一起食用。萝卜中富抗坏血酸酶，黄瓜中则含有维生素分解酶，这2种成分都很大，可能破坏其他食物中的维生素。8. 红枣和海鲜腰腹疼痛，红枣和海鲜同时令腰腹疼痛，所以使用红枣时不能够同时海鲜。吃红枣虽然很养生，但是以上这几点大家一定要记住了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给我点个赞吧。点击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养生视频，我们下个视频见啦。